鹦鹉为什么总是养不好？其实很多时候都是我们自己喂出来的。如果您希望您家鹦鹉呢也能多陪伴你10多年，这两种东西真的别再喂了。能把鹦鹉养到10几年以上的老饲主都明白，养鹦鹉一定要做到两不碰。看过我视频的都知道，我养的鹦鹉呢很少生病，对这个鹦鹉的行为习性也研究了很多年。今天就把我的实用经验免费的分享给您，让您家鹦鹉越吃越健康，少受罪。有些小问题咱们自己在家就能够调理。家里有鹦鹉的一定要收藏备用，不然刷着刷着就该找不到了。养鹦鹉两不碰，碰一次又伤一次，真的不能大意。第一个，千万别喂牛奶和各种乳制品。很多人觉得牛奶有营养，但鹦鹉的肠胃根本消化不了乳糖，吃多了容易拉稀，肠胃不舒服，长期下来会影响肠道菌群，这个一定要记住。第二个，绝对不要喂番茄叶和番茄梗，这些部位对鹦鹉的肠胃刺激比较大，容易引起不适。很多人不知道这一点，经常把整颗番茄连叶带梗一起喂给鹦鹉，其实这样是不行的。想让鹦鹉长寿、粘人又健康，可以多给它喂这3种东西。第一，小米。小米含有碳水化合物、蛋白质、维生素和矿物质，就算每天这个鹦鹉吃小米，它也能长得非常好。第二个就是熟鸡蛋黄，富含卵磷脂和优质蛋白，能增强体质，让羽毛更亮，精神更好。第三个，一定要定期驱虫。很多鹦鹉的问题其实都是寄生虫引起的，体外雨湿会让它不停的着雨，体内寄生虫会让它羽毛暗淡、挑食、消瘦、精神不好。宠物店驱虫一次几十到上百，其实鹦鹉驱虫的成本真的非常低。我教你一个简单又实用的方法，用纯植物提取的鹦鹉全虫清，1克兑水100毫升，连喂3到5天，体内外害虫都能给你清理干净，就连念珠菌也能改善。鹦鹉吃得香，长得好，精神头十足，而且在鹦鹉没虫的时候，平时兑水喂一喂，还可以预防各种寄生虫的侵扰。我把它呢就放在视频左下方的小黄车里了，不想让自家宝贝鹦鹉被寄生虫折磨的，您直接拿去用就可以了。